等一会儿等一个车，等个电瓶车，等个3蹦子，把小的装住，大就会跟上一块儿出去了。放这儿实在不安全，你看在狗送，你看，占不上便宜。哪个骆驼在大骆驼面前占不上便宜？因为它体格很大，可护崽子了。悄悄再给一个，不能让他们看到啊。有骆驼要倒霉了。等一会儿出去再给你吃。这个地方不能给它喂，这个地方给它喂全围过来了。等一会儿，悄悄的再吃最后一个。